大家好，我是 Tony， 我现在在桃园市大园区镇头国小。镇头国小是桃园航空城特定区四所废校的小学之一，也是我还没有参观过的小学，所以今天就特地来参观镇头国小。我很幸运的，今天假日校园有开放，因为今天6月3日，再过7天，这所学校就要废校了，所以算是最后的校园巡礼。这四所废校的小学：沙仑国小、后厝国小，我曾经路过而已，因为是上课时间，所以没办法进入校园。那今天刚刚造访陈康国小，假日没有开放，只有俊头国小，很幸运的几位让我进来拍照。未来这里是桃园航空城特定区的一部分。这所小学即将消失。我现在在镇头国小操场的司令台。镇头国小距离后厝国小大约1.6公里，步行时间25分钟。那我就顺道去造访后厝国小。这应该是这块土地最后一起的稻作。围墙另外一边就是工区了。哦，这水柱湖锅鱼好大尾。这里有大皮塘，这是湖底皮。这附近庙的牌楼已经拆除了。桃园国际机场股份有限公司第3跑道工程，以后这里是机场跑道。我好像走错路了，往回走。要走前面的国际路一段。刚刚被拆的牌楼是福中宫牌楼。进来休息一下。哦，天气真的。国际路一段723号。这里距离后厝国小还有950公尺，大约步行13分钟。现在外面高温32度，所以我就在空屋里面这边休息一下。这边好凉快，出发了，休息一下。对面大埔聚落也是搬迁一空，天气热我就不进去逛了，继续走往后厝国小。幸好这一段比较有遮阴。
我忘记后厝国小了。哦，再休息一下。旅行的意义，有时候在结果，有时候在过程。如果结果是会消失，那意义就是在过程了。每一滴汗水，每一分的煎熬，事后回想可能都有意义。后厝国小就在前面，这是我第二次造访，希望今天能够进去。学校对面的房子已经拆了，两年不见。后厝国民小学，桃园市大园区沙仑圳头陈康后座110元年度四校里校联合运动会，就是这四所小学被废校。后厝国民小学，全台湾骑最远的小学，也是即将消失的小学。这是后厝国小每一届毕业生的毕业照，22届。21届。23届。24届。25届。这边是26到30届，变彩色照了。这是31到35届，36到40届。41到45届，46到50届，51到55届，56到60届，61到64届。65到68届，永怀领袖，中华民国65年10月攻建。我离开后厝国小了，天气热，我刚用 Uber 叫到车了，所以我就搭 Uber 计程车回到圳头国小。我回到圳头国小了，今天很幸运，这两所学校圳头国小、后厝国小校园都有开放，所以顺利去参观。这边圳头国小的校警问我是第几届毕业的，我说我不是这里毕业的，不过全国的小学生心情应该都一样吧，
看着自己的学校即将消失，应该也会有所感伤吧。所谓人同此心，心同此理。那我今天的镇头国小后座国小之旅就到这边结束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影片下方的文字资讯栏里面有本次旅行路线的 Google 地图网址连结，欢迎您点选网址打开地图作为旅行的参考。小爱特别提醒您，这份路线地图有效期限可能只有2年。